CDS 课程呢，在上一周就是筛选出我们的焦点人物。那最后那句话，我觉得对我来讲非常的重要，就是一旦种下种子，请坚持灌溉，直到看懂美乐家。那我觉得我们可能都会有很多种子，但是我们重点是有没有坚持。好，那今天的课程正确的邀约，那我们把我们的麦克风交给我们今天的主讲人宪章老师。好，谢谢招选。好，那各位富足团队的老板们，早上好。那很荣幸呢，再次跟各位来分享我们 CDS 的课程哈。那今天的课程呢，是要进入到第3堂课，就是成功的邀约哈。那成功的邀约哈，那这一堂课呢，基本上是非常非常实操的哈。那我知道有很多伙伴会在这个区块卡住。好，那为什么会卡住呢？待会我想说，透过自己的一个经验分享，再加上我们自己在操作美在过程当中的一些工具哈，来跟各位做分享哈。那因为今天课程坦白说，等一下后面会有个表啦哈，所以时间有稍微紧凑一点点，不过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来做开始哈。好，那我想跟各位分享的是这个哈，下一张。那各位经营美乐家哈，我们其实就是为了要来做倍增哈。那既然做倍增呢，我觉得这个东西各位一定要清楚，叫做持续倍增的行动纲领，就是我们的成功7要素哈。那这个不管是台湾、美国，甚至中国市场，甚至只要你在全世界各地哈经营美乐家，你上了总监之后，就一定要持续做的。换句话讲，就是假设你有持续做成功7要素，你的美家事业才会不断的倍增哈。好，所以这边哈，我就截取魏老师在《平凡企业家》132页所谈到的哈，成功7要素，它是一个帮助您组织持续运转、具有执行力，而且能产生效率效能的动力来源。那7要素呢，它本身也是经营者组织会不会成功的持续倍增最主要的元素。那这7个要素是经营者必须要知道、要学到，然后更要做到的哈。其实我必须跟各位讲，就是当我在看就是魏老师给我们的任何的资料的时候，其实他真的是一个非常有智慧的长者哈。是因为哈，各位其实坦白说哈，有时候我们去外面听一些课程哈，我们听一听啊，我们就只是听过而已。好，但是魏老师告诉我们，我们经营美乐家，其实我们讲话要有所依据，就是有所本然后，所以我对这一段话，对魏老师讲这段话有所本是非常有感，是因为其实说实在的，我们既然都是在做倍增，那既然做倍增，要的就是什么？叫做是一模模一样样。那怎么样一模模一样样呢？当然要有依据呀，哈。所以其实平凡企业家哈，我在这边再次跟各位呼吁哈，就是假设你对平气不是那么熟悉的哈，那坦白说你们家事业也做不大。那今天这堂课你当然没有办法发挥比较大的一个效用哈，效用。好，那再哈，我想再来这边跟各位回忆一下什么是7要素哈。那坦白说就是美乐家做事情的行动纲领哈。那第一要素呢就是持续增加新朋名单，第二个呢就是不断进行邀约，第三个就分享美家事业机会，第四个就是48小时内跟进，然后第五个呢为伙伴成功庆贺，第六个叫做积极参与快速列车，第七个叫做以身作则哈。那前面4个好是最重要。换句话讲，就是假设好你7要素你没有做前面4个，那你的美家事业不可能倍增哈。那前面4个里面又以前面的2个叫做持续增加新朋名单跟不断进行邀约，更是重中之重哈。所以换句话讲，就是你美乐家事业如何蓬勃发展，都跟你的前面1、2要素有关系哈。那在这边也跟各位分享一下哈。坦白说，很多人会用自己的所谓的思维或者自己所生长的环境去看待美家事业。好，我举例哦哈，比方说像我自己是一个平凡家庭长大，我其实也是小人物，那当然到现在也还是都是小人物啦哈。那我当时候列的名单，我讲真的哦，列的名单真的少的可怜，就是27个名单。那27个名单怎么可能上到执行总监？那当然不可能嘛，哈。所以我肯定是持续有在做第一要素跟第二要素嘛，哈。就是
透过不管是去外面的课程认识人甚至我讲以前还跟伙伴分享过我为了做美乐家我还去上什么舞蹈社啊，全班都是那个什么，就是有一点年纪的婆婆妈妈然后呢去跟他们上课，为了只是什么，只是想要推荐他们那当然后来发现那个圈层好像只能推荐消费者，不能推荐经营者所以就换了一个圈层所以这个都是点点滴滴而来的所以其实我自己知道说，我们经营美乐家为什么要执行7要素，其实有一部分也在扩大我们自己的圈层所以我也跟各位分享，假设你发现你推荐的顾客绝大部分都是上班族那我不是说上班族不好，那其实你可以考量的是怎么进入到所谓的除了上班族之外，可不可以有做业务的朋友，或者是不是可以有做生意的朋友？那当然，做生意，我们做业务、做生意或者做事业，其实不外乎就是把我们的圈层扩大当然，美乐家更是如此所以成功7要素，第一要素跟第二要素其实是相当相当重要的好，那问题来了，有了名单你不做邀约，那个名单就怎么样？就是放着放着，然后放越久化，它就跟你没有任何的关系所以以前在美乐家课堂上面真的听到很多老师当你拿到一张名片，或者你认识到一个新朋友之后呢，其实你是要有定期定时的去温暖他甚至让他记得你所以我自己是这样子的就是假设我马上认识了一个新朋友之后，我会在当天最晚不会超过隔天就一定会跟他不管是用赖传个贴图或者开始跟他有一些互动所以这边也是要跟各位讲，其实有的时候当我们名单随着时间的增加其实我蛮鼓励各位你要做一个记录的所以其实我相信各位不管你是现在或者过去你一定有听过一些老师有讲过你其实要一本名单的记录本然后来记录你跟这个朋友讲过哪些话你跟这个谁谈过哪些事情那这个我也知道说美国的 PD 就是最高阶它也是有一本就是这样的一个手册一本书就是它的名单的书籍那我也鼓励各位，如果你美家事业要做很大，你也是要有这样子的一本的属于你专属的名单的手册好，那我们再往下走好，那成功的邀约的关键是什么其实我自己在整理出来，我会想要跟各位分享这两个。那为什么觉得这两个是相当重要？是因为各位其实我相信各位你都会邀约你都会邀约，那当然只是成功或失败而已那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因为我也必须讲，就是我在经营初期的时候，我很喜欢用这种方式邀约，就是我邀谁谁谁来喝咖啡好，但是我都在想说，我邀他喝咖啡，但是问题是，他如果不清楚我的来意的时候，他如果有比较重要的事情，在这就是他如果他自己当下如果有一件事情比跟我喝咖啡还要重要的话，他可能就会取消所以我讲话讲到这边，代表说我自己在过去我肯定是常常被放鸽子好，那后来我就调整，为什么我之前的邀约很容易被放鸽子？是因为我没有让对方清楚的明确知道说我邀他来的目的是什么那我自己透过频繁企业家的学习以及透过就是我们系列式课程学习之后，后来发现其实会成功的邀约的关键在于自己的定位也就是说，今天我如果是以执行总监的身份，或者我是以全国总监，或者是以所谓的企业总监的身份来做邀请跟邀约，那我这样的邀约是非常有力道的所以我鼓励线上的所有的伙伴们，你在邀约的时候一定要用你未来要去的那个目标来做邀约。所以假定你的未来的目标是自身执行，或者是全国甚至企业总监，你就用这个身份来做邀约，你会发现你整个力道完全的不一样那在第二个呢，我自己会觉得说，坦白说消费者的邀约我这边就不讲，因为我觉得消费者邀约其实只要你敢开口，
就可以邀约得到哈，就是请人家换品牌来试用，这很简单哈。但我这边想要谈的是有关于事业经营者的一个邀约哈。所以既然是事业经营者的邀约，其实就比较像在组建团队哈，比较像在组建团队的一个概念哈。所以我蛮想跟各位线上的伙伴分享，其实你经营美乐家，你确实在组建团队啊。各位资深总监就是自己的轻推有5位，然后呢，你底下至少有20到30位的轻推总监哈，所谓对不起，期待总监。哦，所以其实你确实在组建团队啊。那如果你是执行总监的话，你更是10个人以上的轻推总监，然后呢，你的期待总监来到60位，那也是在组建团队啊。好，那全国跟企业就更不用讲。好，所以我邀请各位，就是你就是要组建团队这样的概念来经营美乐家，你的力道会比较强哈。那当然，这样的一个不管是定位或者组建团队，完全取决于你对美乐家的认识了哈。所以接下来这一章，我想跟各位分享的是哈，我在上个礼拜的时候听到思成讲这一段话，他在倍增顾客里面哈，就是讲到这一段话，我觉得非常有感，然后我又把它停下来，再重听了几次哈。那我想说，用这句话来跟各位做分享哈。我觉得思成在倍增顾客那一堂里面，他谈到这一段话，我就讲的超级无敌棒。他讲什么？他讲到说哈，你如何看待美乐家？美乐家也会给你看到他所要展示的结果。哎，这句话哦，就让我联想到，哎，对哦，假定各位伙伴们，哦，包含我自己哈，如果我们看待美乐家是看待的是一个小市场啊，那美乐家你会发现你的邀约完全没有力道。但是如果你看待的美乐家事业是一个全球性的事业，哦，你要做的是全球的市场，甚至全球华人市场哦，你就会发现你的格局、你的眼光，你所讲出来的话，就不会有那种所谓的试看看，或者是你不会邀人家来听看看，哦，你是很笃定的哈、哦，那你的状态，包含你所讲出来的话，其实都可以让对方感受到你的能量哦。所以其实我想跟各位讲哦，其实我之前有听过一个老师分享，我觉得他这样讲也很合理呀、啊。他说，如果你的邀约哈、哦，就是那种语气是没有能量的，或者是不会有让人家感觉到就是很急促感的，或者让人家感觉到很兴奋的哈、哦，他鼓励哦，就是你可以先去跑个楼梯，然后让自己感觉到很喘的时候再来做邀约哈、哦。那但是我自己觉得思成用这一段话来做陈述是陈述的非常的精准哈、哦。就你如何看待美乐家，美乐家也会给你看到他所要展示的一个结果哈、哦，这是非常棒的一段话哈、哦。好，那接下来要跟各位谈的是，那我们要从事哪些的名单的邀约会比较可以帮我们做组建团队这个动作？那当然还是回到哈，我们还是要找对人啊。为什么哈？各位，我们其实来美乐家千万不要一种情节叫做拯救者情节。好，各位没错哈，美乐家是小人物的事业，没错。但是总裁也告诉我们，好，助人达成目标，这个助人哈，他是要帮助有目标的人。所以换句话讲，就是如果他这个人的生活或者他的工作状态，他本身是没有目标，甚至是比较偏向躺平族的，其实你千万不要认为你可以透过美家事业来改变这个人。好，那当然，除非这个人是你身边很重要的人，或者是你这个人是你自己你觉得他是一个你很好的朋友，那当然，我个人是觉得还是可以讲，只是你必须透过思成所谈到的5颗星来让他慢慢的感受到你为何要让他来经营美乐家不过我还是回到说，因为各位我们一个人就是24小时。好，那像我跟丽叔，我们夫妻加起来就是48小时，所以时间有限，能力有限，体力也有限，能量也有限，所以还是鼓励各位，你要建构事业，好，你要建构事业，真的是找对人做对事。当然，我这样的意思不是说，你身边那些他们很不错，但是可能速度没有那么快的朋友，或者能力没有那么好的朋友，我们就不要，不是，是指说这样的人选，我们就是5颗星的来带他。好，但是鼓励各位伙伴们你的焦点对象其实就是下面的这6项特质的人选就是比较积极正面，然后他本身有在经营事业的，而且他目标导向很清楚的，
然后也有领袖特质的，好，然后呢有经济压力的，以及不满现状的哈。所以这个我现在讲的这些焦点名单是指说，现在你的名单以外，你开始要积极的去找这些人了哈。哦，开始要积极去找这些人。那这些人或许跟你还不认识，但是接下来透过接下来这3个的操练哈，因为邀约其实是需要操练的哈。因为坦白说，如果你问我说陌生名单怎么邀约，我还真的不知道怎么跟你分享陌生名单怎么邀约，是因为我跟他不认识，然后我不认识。不了解，我怎么可能邀约他来跟我一起合作事业、组建团队？那是不容易的哈。所以邀约的操练，我会讲操练，代表是它是需要次数的练习。那次数当然就不会是只有1次、2次、3次，可能更多甚至搞不好需要1、2年的一个操练，你才会发现邀约会对你来讲并没有这么困难哈。好，那操练什么？当然第一个就是要建立关系啊。第二个就是开口邀约啊，学再多不敢开口邀约就是没有用嘛哈。那第3个叫什么？拉群跟跟进哈。那我觉得特别是第3个叫做拉群跟进，它其实也蛮重要的哈。好，那再来我们往下走哈。那建立关系要建立什么关系？其实我之前的几堂课其实都有稍微带到哈。其实我们在系列式课程当中。真的就是在做所谓的实操的动作哈，所以有一些东西你会发现，怎么都重复讲，然后好像有点相关，其实还很简单哈。我们重复讲很相关，代表它都是相对重要哈。好，那当然建立关系的目的还是回到什么？回到就是你要做的事情叫做收集资讯，因为我刚才已经讲到，我们不可能对陌生人做事业邀约哈，我讲真的不可能哈。纵使美乐家事业再好，纵使美乐家事业再好，你跟他真的没有关系哈，你一开始直接做切入，对方也会觉得很唐突，我必须这么说哈。好，那所以先建立关系吧哈。那建立关系除了收集资料之外，更重要是创造自己被利用的价值哈。这一点我其实是非常有感的哈。原因是因为，其实各位我们有时候都会想的是什么？想的是他来做美乐家。然后他可以得到什么什么什么，但是问题是，你平常如果没有让人家觉得，你是一个可信任的或者可依靠的，他来做美乐家，他也会觉得你所讲的话好像有很多的问号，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平常我们一点一滴就需要去做建立的哈。好，那这边列了几个点，我觉得是可以帮助各位建立关系的同时，既可以收集到资料，又可以创造被利用的价值哈。那当然第一个就是关心朋友啊哈，然后再第二个就是找出朋友的这个需求哈。那这个在频繁切家里面也有带到哈，就是我们所谓常知道的 FORM 哈，FORM 哈。那 FORM 其实就是所谓的不管是他的家庭、工作以及经济状况以及他目前为止的收入来源哈，这个东西都是可以提供各位做参考的哈。那再来呢，第3个，我觉得这很重要哈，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很想讲我们要讲的，但是你的朋友他认为美乐家在他生命当中还没那么重要的时候，他并不见得会想要认真听，所以我蛮鼓励各位先在意对方在意的东西举例，他是做保险的，他是卖房子的，他一定是对于客户或是特别在意的，好，甚至他对于有一些相关的资讯是特别在意的，所以其实你如果有办法当然我这样讲不是说你一定要这么做如果你有办法，比方说你觉得你的保险业务员或者你的买卖房子的销售员，你觉得他的服务态度是你认可的，你当然是可以介绍比较好的顾客，当然有需求的时候介绍给他。那坦白说，他也会感受到你对他的一个用心而不是你让他只觉得你只在意你自己的事业那这个都是需要花一些时间去建立的了那当然第4个，我个人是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讲非常实用，是因为有时候我们认识一个新朋友，我们怎么确认他跟我们是比较同频共振的？我蛮建议各位你可以拿书本来跟对方聊天因为坦白说，我一开始经营美乐家，我也真的不会聊天，因为不知道怎么聊天。然后 FORM 之后发现对方跟我没有什么太多的交集
当然后来我就会想要就会思考，我怎么样跟别人建立关系的同时，又让他觉得我们好像还蛮有学问的，或者我们好像头脑还蛮有料的或者我们读的东西也还蛮多的所以我就会拿就是当然我这边是举例的就是富爸爸穷爸爸这一系列的书籍。或者有钱人很想的不一样，这样一系列书籍来跟对方调频或者对焦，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帮助我们要在建立关系当中很棒的一种方式好，那接下来呢，我觉得就是敢开口邀约了那我自己的想法很简单，其实我当然知道，各位你都会想要听到什么样的话术，因为你觉得对你而言话术你好像还蛮需要的但是我觉得，我想跟各位分享是我们的创办人他在总裁阵营录其实有谈到就是最好的邀约就是真诚直接。好，那我秉持这样的一个想法，我发现真的是呢。真诚直接就是最好的邀约那我自己是把它翻译成什么？就是你心里想什么，就真诚与对方分享。换句话讲，我们心里真的是想找他来做美乐家啊，那为什么我们好像需要很多的什么，很多的包装没有错，其实确实需要包装，但是有的时候你心里想讲什么就开口讲，其实反而更有力道。好，那当然，那个所谓的包装，就是我个人的认定，那个所谓的包装其实也不是不好，那个包装是来自于你的学习，以至于你讲出来的话有力道。好，所以我个人是真的非常非常建议，就是你在邀约的时候就真诚直接，心里想什么就讲什么。好，那当然我必须讲，我们有时候会害怕拒绝，以至于我们讲话的力道或者我们讲话的语气不是很肯定，充满疑问句那我觉得这个时候我反而鼓励你回来，就是什么？就是多学习。好，然后把课程上的课堂上就是我们的系统课程里面的一些很棒老师讲的某些话，把它写下来，然后当做就是以后你要使用的所谓的工具那我觉得这个会帮助各位就是在邀约的时候更敢开口那这边也谈到说，敢开口是因为什么？是因为你认识美乐家所以各位你的相信度也决定了你敢开口你的相信度也决定了你的敢开口所以我接下来我想说，各位分享我几个很实际案例，我就真的这么邀约，而且我是完全不怕别人知道我在做美乐家的，因为我觉得我不需要在他的面前表现得很良好，然后他问我你在做什么的，然后呢他对我原本印象好，结果一开口讲美乐家，结果他就从100分的分数掉到剩不到60分，甚至更低那与其这样，我倒不如一开始让他说你在做那个美乐家那不是直销吗？好，但是我持续跟他建立关系，以至于什么？以至于他对我的印象从比较少的分数慢慢往上加我比较喜欢这样的状态来跟各位做分享所以各位其实也没有什么对或不对，其实还是回到你透过学习，你敢开口就是有力道所以我跟各位接下来讲的，这是我的邀约词我邀约词真的很简单但这是我最近这半年左右的时间，我在邀约的时候都是这种方式在做邀约。那当然这个都是比较偏向经营者邀约就是第一个我曾经有跟几个伙伴就是这个是指的是旧伙伴就是他曾经经过比较一段时间之后，然后他卡住了，或者他认为美乐家已经不是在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了那我就开口用这句话来做开口，那我都很纳闷，我自己怎么有办法讲出这种话叫做我这辈子最后一次跟你讲美乐家。各位你知道吗？我这样打去跟对方讲的时候，对方其实有笑了一下，然后呢，然后另外一个伙伴他是有这么严重吗？其实当然我会这样讲，代表我其实要让他知道，现在的美乐家跟过去的美乐家完全不一样好，第二个呢，我觉得这个是丽叔他上一次在对一个朋友讲的方式，我觉得非常棒，各位可以参考看看那我讲参考就是各位你坦白说，你用自己的方式来诠释，我觉得比较有力道那丽叔就讲这段话你听过谁讲美乐家都不重要，
重要的是你没有听我讲过。我觉得这样听他讲，我好有力道哦。那在第三个就是，我现在跟你分享的美乐家是新的美乐家，其实跟第一个有一点异曲同工吼。好，那在第四个，我上次跟丽叔讨论到合伙人名单，有想到你，你会想听新的美乐家吗？哎，我在4月份的时候用这一段话哈，用这一段话传赖给我的2个朋友。那2个朋友呢，有一个愿意跟我碰面，好，那另外一个还没有跟我碰面。但是他不会排斥，好，所以其实你会发现我们这样子的邀约，其实都是很直接的让对方知道的哈。好，那再来哈，我自己也是透过真的是不管是学习或者对行销革新的了解哈，我就把我之前的会员哈，这个是只用的很好的会员，我就这样跟他提哈，我说不好意思，都找你来花钱，现在要找你来赚钱，诶，他就会发现。诶，为什么我会讲这一段话哈？其实也是引起好奇。好，那在第6个我也很常用哈。我早上在列名单，啊，我在列一些优质的名单哈，想要来谈事业合作的可能性。我有想到你，好，各位这个真的可以当做参考了哈。那第7个也是透过魏老师在讲1+1副业本业的这样的一个想法哈，所以我就想说把它拿来使用哈。就你认同本业求生存，副业图发展吗？跟你分享美乐家，听完不要顶多浪费你1个小时哈。其实各位我们在做邀约的时候，其实还是要让对方有一点点空间哈，因为坦白说哈，有的时候你这样的以退为进的方式哦，对方会感到舒服的同时，他并不会排斥。那当然，只要有见面的机会，我觉得我们就是50%甚至更多。但是如果你没有邀约到，其实就是0%，就是一点机会都没有哈。好，那其实我还是回到这些邀约词，各位都可以提供做参考，但是你还是要用自己的语言，自己的讲话的模式来讲哈。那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很顺，都建议各位你先跟你的咨询线推荐人，坐下来聊，然后写逐字稿，针对特别的人或特别的属性，我们讲说专属客制化的邀约这个蛮重要的哈。好，那当然，我个人觉得也是邀约最佳时刻就是这2个跟之前的几位分享的老师系列式分享老师一样哦。坦白说，我是这样子的状态哦。我觉得有上课的同时就要转化成行动，所以有几次是这样子的哦。我必须跟各位讲，你刚刚看得到的这样的7个邀约词，有几次都是我在台中上魏老师的课程上完很有感，赶快邀约。或者是什么礼拜5上课上完很有感，赶快邀约。好，那像之前也是这样哦。在那个健身房啊，就是听几个系列的主讲人的课程，听完这段好棒，赶快记下来，然后马上邀约。对，你知道那个叫做投入美乐家其实就是这样无时无刻并不是说我特意一定要空出来一个时间我才能做美乐家所以我觉得这个当你学完之后就赶快邀约所以假设今天课程你听完之后你很有感，不要想太多，赶快邀约就对了那第2个呢，最佳的邀约时刻其实就是跟伙伴共振的邀约，我觉得也很棒因为其实我必须讲，就是还是真的有一些伙伴很害怕被拒绝啦。那像我们这种已经打不死的打不退的有时候跟伙伴一起共振邀约我们也可以协助伙伴解决一些问题所以蛮鼓励各位伙伴老板们，我们可以一起来做共振邀约好，那在第3个我觉得也很重要，叫做拉群跟跟进其实说实在的其实我觉得前面1跟2它很重要，但是最重要的是第3个就是拉群跟跟进，原因很简单其实你怎么去延续你怎么去延续你的所谓的进度跟或者所谓的追踪，其实我会讲我会有这样的感受，其实还是回到我们一开始所谈到一个经营者的产生，它不会只有1次、2次、3次，它可能需要很多次，有的搞不好是1、2年、3、5年，甚至更久也不一定所以关键点在于做什么？做拉群跟跟进。那我觉得在过去的时代，或许真的是要1、2年、2、3年，甚至更久。但是现在互联网的发明其实坦白说，你刚刚建立关系建立关系完之后，然后做邀约完之后，如果对方有兴趣没兴趣，为什么要拉群？拉群的目的就是在做后面这一段话叫做跟进
好，那就如同之前几个礼拜讲的哈，就是当你开始种种子了，你接下来就是持续灌溉啊。好，那直到对方看懂美乐家为止啊。所以你拉群之后呢，当然一定要介绍什么？介绍你的推荐人啊，跟咨询线啊，要不然你把他拉进来，然后对方不知道他们是谁，这不是很奇怪吗？好，所以各位这件事情一定要做好。那所以你也要知道怎么介绍你的推荐人跟你的咨询线了哈。那在第二个拉群了之后，那你多久经营这个群？哦，你多久经营？你不能拉一个群之后，然后整个礼拜都不理他，好、就像花一样啊，你种下去之后，然后你都不理他，我相信他绝对死给你看哈、那他也感觉到什么？他也感觉到，你经营美家好像没有这么积极哦，所以蛮鼓励各位，就是你其实拉群之后，你基本上是每天都要观察。哦，就是置顶啦，哈。那当然，我必须讲哈，你拉群置顶之后，你会发现你有很多很多很多的置顶，那很恭喜你，那你其实已经进入到什么？进入到你在种种子，那就看哪一颗种子什么时候发芽，就这样而已啊，哈。那第三个，那如果焦点群，那冷掉怎么办？各位冷掉就是持续接力引发而已啊，哈，千万不要让它冷掉哈。我觉得这其实蛮重要，想要提醒各位的哈。好，那接下来哈，我觉得这个是听到不管是历史老师或者小象老师，他们都有谈到超前部署跟完美策略很棒的一段邀约词哈，所以我这一次还是把它放上来，是因为其实如果你真的不会邀约，你就真的按照这样的方式去讲，我觉得也可行。好，那这句话整个重点是什么？这句话整个重点还是回到3个月赚26万哈，不可讳言哈，不可讳言。我坦白说哈，我自己在听这段话的时候，我听起来会觉得，虽然它很像资金盘，很像直销，但是不可讳言，我们身边有一些朋友看到这段话，听到这一段话，他们其实是会想要了解的。好，那邀约不就是什么？不就是只要见到面，引起好奇，见到面，那接下来我们才有谈的可能性吗？所以我觉得这段话，如果各位你觉得你看起来你觉得好像有就是太，我们讲叫做你感觉太像资金盘，太像直销，我觉得也没关系，你就把它练习到变成自己的语言去讲，我相信会非常有力道哈。所以我再次把这一段示范给拉上来，我觉得对各位还是会很有帮助的哈。好，那最后呢，我想要讲几个很重要的点哦，就是其实各位，这个是我昨天在整理这个 PPT 的时候，我自己的有感而发跟感受了哈。我讲真的，我就那时候我跟丽叔的对话，我就跟他讲说，我觉得邀约很简单也很困难。为什么很简单也很困难？简单的是，如果你有目标，你会发现很好邀约。因为我曾经有邀过总经理来我们家族讲过课，我也曾经邀请过总经理来我们副组团队帮我们上过课。所以各位，如果你有目标，总经理当然会答应啊。所以一样的东西啊，各位，如果你有目标，我相信任何人都可以邀约成功。那假设你没有目标，你会发现哦，那个好难哦，那个没办法，那个啊，他应该不想要，你就会给自己很多很多设限哦。所以邀约成不成功的关键还是各位你自己有没有目标哈。那最后呢，我想用这段话哈，是因为2天前呢到台北跟几个伙伴就要做分享哈，然后伙伴在做分享过程当中，我自己就突然冒出这一段话，我自己都吓一跳。跟我们经营美在过程当中坦白说会有很开心的事情发生，也会比较低潮的事情发生，都会有。但是重点是你为什么要经营美乐家？那你一旦决定经营美乐家，你也决定在美家上资深、上执行、上全国、上企业，那接下来就是请你用享受过程这4个字来迈向你成功的一个道路。那以上是宪章的分享，我是谢宪章，我在副组团队，我愿意感恩、尊重、爱，再把麦克风交给我们的昭璇。